大家好，我是西子。带着上一节课讲的高音的吹奏方法及注意事项的内容，让我们进行高音发及以上高音及超高音的练习。从高音发开始，我们的指法就跟中音是不一样的了，所以要更多的进行针对性的指法熟悉的一个训练。当然前提是我们先进行单音的一个发声练习。高音发的常用指法是开一二七孔，但通常会偏高一点点，我们就根据校音器的显示，可以第二孔稍微的延一点点。注意吸气一定要吸深，找到腰腹支撑，如果吸不深的话可以鼻吸口呼。高音搜开一三四八孔，高音拉开三四五孔，高音吸开第六孔，超高音兜开三七孔。超高音锐开一八孔，超高音咪开一二三五七孔，刚开始学习吹到高音的拉就可以了，然后把高音的哆瑞咪发嗦拉能够吹得不错了，再可以继续上行，因为在上面的话也用的比较少。注意在练习过程当中时刻关注自己的身体状态是否积极舒适，不要去紧张去憋气，身体也一种憋闷的一个状态就吹不好。通过深吸气找到腰腹支撑，呼出时尽可能的缩小我们的风门管道，找准我们的最佳的一个射角，来轻松的发出我们的高音及超高音，一定不要去过于用力的去吹奏。好的，大家加油。